局长，想问你三鶯线有什么必吃的美食吗？我才刚工地回来，4家我曾经吃过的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豆花很好吃，三峡山泉水豆花，你还晓不晓得？在莺歌我们的8条寿司，在当地很有名。8条寿司当然是它的握寿司，当然还有乌尼是从那个日本那边来的哈，都蛮好吃的，CP 值很高。还有三峡的阿爸的客家菜，这客家菜最有名就是姜丝大肠啊，大肠软嫩，然后加上酸酸甜甜的这种味道，非常好吃，极力推荐。那最后一个是莺歌的东街日本料理，听说那个老板每天都从康巴丁把最新鲜的鱼货带过来，所以他那边生鱼片特别好吃。那局长，下次你要请我们吃哪一家餐厅呢？那你想吃什么？8条寿司好了。好，我带你们一起去试试看。